张国荒。这手机进火了啊，而且也就那块儿。多少钱？四千多点。多少？是四千多点。四千多。这零五年买的。零五年买能记着？这零五年买记不着。嗯，不错不错。买了的。哦，他这唱了是买了的。陶喆。啊。行，那我写上陶喆的普通朋友吧。怎么样？给打个黑点不好哈。我看，我看，拿起来，拿起来，我看。